最近呢，汤姆利有点卷进风波了，而且这事儿在币圈闹得不小。起因是他说比特币在明年年初会创新高，但他旗下面对客户的分析师却认为年初比特币可能会回撤到6万美元。那简单说一句，现在不少人都在质疑他是不是对外说一套，对自己的客户又是说另一套。今天这期我就带大家把事情的来龙去脉一步步的看清楚。那喜欢我们节目的朋友，麻烦帮我们点赞和订阅哦。那大家也可以加入我们的 Telegram 群组来更多讨论和互动哦。更多更快的消息，欢迎关注我们的官方推特。那我们下面就看一下具体内容吧。Well, what does that mean for Ethereum's price? Well, I think Bitcoin's going to get to 250,000 within a few months. And if Ethereum price ratio to Bitcoin gets back to its 8-year average, that's $12,000 for Ethereum. I mean, that's a huge move. If it gets to the 2021 highs, that's $22,000 for Ethereum. But I think Ethereum is going to become the future of finance, the payment rails of the future. And if it gets to 0.25 relative to Bitcoin, that's 62,000. So I think Ethereum at 3,000, of course, is grossly undervalued. 争议的起点其实就是一段汤姆利的访谈。在最近的访谈里呢，汤姆利依然是那个超级多头。他的核心意思其实就一句话：比特币在2026年初有机会再创新高。顺带着他还给了一个很猛的判断：以太坊在明年年底可能看到2万美元。当然，他也不是完全没有留后路。他提过一句，2026年上半年可能会有点不顺，但在他看来呢，这只是过程中的波动，整体逻辑大家都很熟。4年周期快走完了，接下来就算回调也不会太深，然后会迎来新一轮的大行情。这是大多数人都认识的汤姆利，他是坚定看多的人。但真正让事情炸锅的不是他这段访谈，而是就在差不多同一时间 Fund Trust 内部的一份报告被传了出来。这份报告不是随便谁写的，而是他们加密业务的负责人 Sean Farrell。 重点来了，他给出的是他认为最可能发生的基础情景。结果是什么呢？他说比特币可能会跌到6万美元，以太坊可能跌到1800美元， Solana 甚至看到50美元。而且他不是嘴上说说，他明确表示自己已经把50%的加密仓位换成了现金和稳定币，这是在做风险管理。你把这两件事放在一起，问题就很明显了。一边是2026年初创新高，另一边是提前防一个50%到70%的回撤，而且这两件事只隔了一天，难怪市场会懵。这件事儿其实被讲的有点失真了，很多人在 X 上看到的说法是汤姆利对外极度看多，但 Fundstrat 内部却在提示大幅回撤风险，前后矛盾，甚至是在对外一套对内一套。这个结论呢太武断了。先说一个基本事实， Fundstrat 从来不是一人决策的研究机构，他们内部本来就有明确的分工，不同的人呢负责不同时间维度、不同风险层级的判断。如果把结构讲清楚，这个所谓的矛盾其实是可以解释的。汤姆利的角色呢是研究主管，他的工作重点一直是宏观周期流动性变化、长期结构性的趋势判断。他回答的问题是，在几年尺度上，比特币和以太坊的价格以及价值是不是会持续走高，所以他才会反复强调传统4年周期正在弱化， ETF 机构配置、企业参与正在改变加密资产的运行逻辑，这是一个长期视角的判断。比如汤姆利近期在 CNBC 的访谈就是对加密市场的一个宏观性看法。But the crypto fundamental story, I mean, is exiting on a really high note this year. You know, the U.S. government passed legislation and regulations favorable for crypto. And we know Wall Street has expressed a lot of interest in building products on the blockchain. So it's almost like they both have great visibility, but the price levels are just what's being uncertain. 而 Sean Farrell 他的角色则完全不同，他负责的是 Fundstrat 的加密资产策略，管理的是真实存在的投资组合。他对客户的真金白银负责，他的职责不是讲趋势，而是要确保如果未来半年出现剧烈波动，他们的投资组合能不能对客户负责。那在这个前提下呢，他给出的判断是2026年上半年存在明显回撤风险，并根据这个风险进行了仓位调整，将部分资产转向了现金和稳定资产。这是标准的风险管理行为，并不等于长期看空。那还有第3位分析师 Mark Newton， 他的分析完全是基于技术结构。
不做叙事，不做情绪的判断。他的结论呢也很清楚，比特币的短期结构受损，需要时间修复，但并没有否定后续反弹的可能性。那重要的一点是，这3个人在宏观风险判断上是有共识的，他们都认为在2026年初，市场整体将面临较大的不确定性，不仅是加密资产，也包括宏观层面的财政、货币和政策风险。分歧不在有没有风险，而在于如何应对风险，看多长的时间。这套说法，说实话，本身是说得通的，但问题在于汤姆利并不只是在讲长期愿景，他在访谈里呢讲的是具体月份、具体价格，比如1月份会创新高，年中会震荡，年底会再起飞。而如果中间真的出现50%到70%的深度回撤，那对大多数人来说，这已经不是有点小波动了。我们来看看汤姆利的公司 Bitmain 最近的动作。有消息称呢 ，Bitmain 近期购入了229 million 的以太坊，也有很多传言说他们在加速购买以太坊。但如果我们实际查看他们为收购以太坊筹集的资金时，就会发现他们并没有加速购买。实际上，他们在11月份以来就开始放慢了购买速度，而且这是 Bitmain 购买以太坊以来我们看到的第2低周融资额。我们再来看看他们购买的以太坊数据，可以看到每周新增的以太坊总量也没有在11月、12月份加速增长。以太坊以及整体加密货币的价格已经几乎腰斩，但我们没有看到像之前那样几周内有超过20万枚以太坊的购买。所以说 Bitmain 在加速购买的说法站不住脚。我们可以看到 Bitmain 在11月份正在积累更多的现金，所以我认为汤姆利是支持 Sean Farrell 的说法的。他正在调整投资组合来增强更多的现金。我认为他如果真的觉得比特币会有跌到6万美元的风险，他就会筹集更多的现金来做防备。如果以太坊价格跌到低于1800美元，也就是比特币跌到6万左右的时候， Bitmain 的股价预计会低于每股20美元，甚至更低。我们也不希望这种情况发生，但如果真的发生了，希望 Bitmain 能利用这个机会去筹集到足够的资金，做好现金储备。那在视频最后呢，我们回顾一下汤姆利和他的分析师 Sean Farrell 之间的争议。我认为分析师可以对市场有自己的独立判断，并不需要汤姆利的认同。那同样呢，我认为汤姆利并没有充分表达他认为2026年可能存在的潜在市场阻力到底有多大，这部分的表达是很少的。汤姆利在公开的表态中呢，太模棱两可了，或者说了很多正确的废话。汤姆利似乎在说市场可能会有些波动，但在1月份从历史高点下跌50%到70%，绝对是巨大的波动，这将是一次非常大的调整。或许这就是语言的艺术吧。不管怎样，其实这也提醒我们，面对推特上很多讯息，大家要有自己独立的判断，不仅要看这些大佬怎么说，最重要的是看他们的行为是怎么样的。语言是可以迷惑人的，那大家也不要根据推特上所谓大佬的发言就去武断的加仓或者抛售，甚至是 all in， 这些都是非常不理智的行为。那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大家是如何看待汤姆利的争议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一起来讨论。大家觉得明年年初会有可能回撤60%到70%吗？如果大家认为是的话，就在评论区打上看熊吧。那大家也可以加入我们的 Telegram 群组来更多的讨论和互动。还没有点赞和订阅的朋友，记得帮我们点一下哦。那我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